网传何卫东本人以及他的数位亲信被查被抓捕的传闻甚嚣尘上，官方媒体自两会后也没有再出现对他的任何报道。咱们今天就就着之前的官方文件的报道，在只字片语之间好好解析一下这份传言到底是不是真的。关山难越，水被失路之人，萍水相逢，竟是他乡之客。你好，我是关山月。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条最近甚嚣尘上的传闻。还是先声明一家之言，仅供参考。要聊何卫东，我们就不能脱离政治环境来只谈何卫东。作为习近平一直以来的军中心腹和时刻监视并随时准备替代张又侠的军中三把手，在没有任何官方明确何卫东本人的动向时，我们可以先通过官方所报道的张又侠的相关言论信息来做侧面的初步推断。最近一次政府官网报道二人的言论是在3月5日关于解放军和武警部队代表团分组审议政府工作报告，张又侠、何卫东参加审议这篇文章。为什么要看这篇看似已经有一段时间的文章了呢？因为从古至今，中国政治斗争从来的原则都是事缓则圆，是谋定而后动。何卫东如果真的在政治斗争里被斗倒了，那么他的对手开始谋局的时间一定远远早于这个事发的25年3月份。基于这种固定的套路和张何二人的客观对立关系，我们来对比一下今年与去年两场同样的审议会议上，他二人都说了些什么。24年版本，彼时的习一尊还稳坐钓鱼台，个人权力的集中程度可谓空前绝后。网传习张二人不和由来已久，彼时张又侠的多名下属被清洗，他自己也在如履薄冰。而在如此不利的情形下，张又侠在审计会议上也是不假辞色的言辞冷淡，直言所有的成就和功劳都是党、国家和军队取得的，分毫不提习近平。决策部署也是党中央在习主席之前的决策部署。在能不表态的时候，他绝对不会多念一个习主席。对于军队的核心任务，他的表述也从来都是集中在练兵备战和客观提高军队的各项能力上。相比之下，何卫东说的是什么？那是以战领舰，以舰促备，以备强能等等等等。看着是用的差不多的词儿，可这核心意思能一样吗？张又侠的意思很明确，军队战斗力得先提上来，到时候要不要打仗我们再说。他在继任军委副主席之后，一直很连续稳定的表述这种语气，从来没有说过以战促备这种好战派言论。可是何卫东乃至他背后的习主席呢，他们的意思都很明确，军队建设怎么样还不好说，但我们先打一仗试试，先把战争打起来，然后有什么不足再改进，这才是所谓的以战领舰，以舰促备的意思。但凡有点脑子的人都知道，这根本就是视人命如草芥的战争狂热分子的激进想法。说句难听的，这和曾经的日本军国主义有什么区别啊？以上就是张又侠、何卫东二人从23年走马上任以来到24年之间前后比较一致的理念表述。我们也基本理清了二者理念上的本质区别。那么25年，也就是今年，二人的表述有了什么转变呢？今年的审议会议上，张又侠锋芒一转，之前皱着眉头想反对又没法明着说的言辞，有了个180度的大转弯，通篇全都变成了习主席领航掌舵，习主席思想指引，习主席决策部署，习主席万寿无疆。大家都来学习习主席的思想吧。至于真正的军队核心目标要做什么，除了以上这一堆务虚的溢美之词之外，他愣是一句务实的动作都没提。反观何卫东，刚刚我们看到去年官方报道里以战备舰是他说的吧？那今年怎么就变成深化练兵与备战了呢？怎么就变成了抓基层打基础了呢？不是你去年说要打一仗再说呢吗？打脸不疼吗？有些负面评论都不看我说了什么就破口大骂，说我胡说八道。可是官方就是这么说的呀。那你既然说我胡说八道，我就再多啰嗦几句，要不然多可惜了这些人的一通骂呀。咱们假设我心怀不轨，你就先听听我怎么心怀不轨，再开骂也能言之有据，不是？这习近平一轮一轮的清洗，打着反腐的名义抓了这么多人，毁了这么多的家庭，到头来军队没建设好，经济一团糟。
大学生就业的严峻形势，24年更是创了历史之最。所谓24字核心价值观，排名第2的就是民主。但在国内两会期间，哪怕是在其位谋其政、手无寸铁的政协委员，在两会制度内去建设性的进言一下政府哪里能改进，哪里能做好，那也是要造反吗？一群文官给他一把枪栓，他拉得动吗？说出来意见建议，那是希望改进之后大家都生活得更好。就只是这样，两会期间的杯弓蛇影与安保警戒程度的力度之大，也是让所有人都开了眼，充分展示了什么叫防民之口胜于防川。这就是他习总书记的富强民主、文明和谐。可是民族复兴呢？复兴的复到哪儿去了？反正老百姓的日子一天天日渐艰难，没看到任何好处。扯远了，咱们还是说回到张何二人今年的言辞180度的大转弯上。张幼霞务虚不务实，习主席好，习主席妙，一通狠夸。何卫东则转变言辞，从军队要以战备战，直接跳到了要久久为功，抓基层打基础，简直改词儿比翻书还快。这说明什么？我窃以为这说明张幼霞及其背后所代表的一方势力，已经是在对习近平抓大放小、穷寇莫追的阶段了。其核心的目的在于要以稳健的方式去逐步淡化习近平的核心政治影响力。习一整套的思想全盘否定是不可能的，就连毛泽东当年发动大跃进文革，一死几千万人，哪怕最后平反了，也没说任何领袖的不是啊。知错改错不认错是执政党的原则，因为一个政权一旦认错，就说明他未来的施政方针需要时时刻刻的接受监督和掣肘。没办法，你承认你曾经犯过大错，所以习近平犯再大的错误，但凡共产党执政一天，也不可能在意识形态上去清算他，因为那会在根本上动摇党派执政的权威性和合理性。党内之争就好比争的是一盘棋，谁能下赢。然而一旦展开对习近平作为领袖的施政方针和意识思想的公开否定，那就好比是要把棋盘掀了重来。未来一盘棋不管怎么落子，都会有人在看着褒贬着。你之前做的就不对，你现在下的也是臭棋，到时候不管执棋人究竟做的对不对，这盘棋还怎么下呀？有人质疑何卫东甚至于一系列高级将领可能是在战争机密的状态下调兵遣将，毕竟最近台海形势异常，我觉得也不能排除这种质疑的合理性。但是结合我们几期视频之前的分析，赵乐际在两会之后出席反分裂国家法实施20周年的座谈会时的报道，还是反映的对台方针向着政治斡旋和综合手段的路线上在回归。如果真的调兵遣将，执着于武统台湾，那还高调的开这一场座谈会去坚定立场，有什么意义呢？所以综合以上所有的分析，如果按照这种逻辑，现在对习一党就是低调的知错改错不认错的阶段，那么习这一党就需要在经济和军事上抛出一些替罪羊，来保证他一代君王思想的正确性不受挑战和清算。就像一旦主战的时候，主和派的首领臣子也要被杀了祭旗一样，主和的时候，主战派就是要被抛作替罪羊。这又得回到我们对于君主制家天下的讨论来了。君王对国家有施政蓝图，臣子通过实现君王的蓝图来获得自身的荣耀与自身实现。然而当君王需要进行战略调整和退让时，永远都是臣子们被抛出来做君王意志改变时的祭品和替罪羊。这个问题的症结核心在于习近平为什么在今时今日还有中国是他的，而他需要为中国走向负责的这种家天下的君王思维。何卫东出事也好，不出事也罢，苗华被判也好，消失也罢，臣子从来都是替罪羊。就像未来哪个计划经济的推动者也会被抛出来，再次做市场经济复苏时的祭品与替罪羊一样，我们也就不奇怪了，因为有因必有果。就像我们之前说的，要打破这种臣子官员做政治牺牲品的悲剧循环，其核心道理在于改变君王家天下是治国的成因一样。我们下一期会详细解剖式的聊一聊习近平本人他臆想中的匪夷所思的理想国到底是什么样子，而我的根据又是什么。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还值得一听，还请您一定点击免费订阅，也就是 subscribe 键。这个订阅旨在告诉平台您关注我所讲的类似话题，
而您的点击订阅也直接有助于优化我后台的数据，从而帮助我能进一步写出更好的内容来带给大家。好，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我是关山月，我们下期节目再见。